你是我青春羡慕的流言，你是我渺小心球的一切。偶尔想过，风会吹向雪谁？你的光聚散。 干净，擦干净给我戴上，明儿我就拿去公司晃一圈。不要生气嘛，结婚戒指是一对那个你买，那个得天天戴，这个就是婚礼当天戴一次，你买太浪费了。多少钱？当然不能告诉你了、啊。 桂乔，买都买啦。我不想你受委屈，什么都要最好的，我们要风风光光的结婚。 你不在意这些，可是很多人俗气，他就专门盯着这些看。我不想别人在背后指摘你。反正我不许，不许你受委屈。这是我买的钱。你还要还钱？ 先带着，以后给你买更大的。嗯。还亲吗？亲，亲。不害臊。怕什么呀？我又不是明星，又没认识我。 陆晨。嗯。我们刚认识那会儿。多大呀？你高二，我高三。我觉得特对不起你，都以为没有机会跟你说对不起了。 你别看是我提的分手，其实我特爱你。自从认识你，我对男的全一个审美，就喜欢你这样，眼睛好看的，喜欢你这种话不多的。